创立26年的多媒体超级走廊计划，在经过重新包装之后，以马来西亚数码计划的崭新姿态推出，在短短2个月内就吸引了高达421令吉的外资来我国发展数码经济领域。那首相能斯里伊斯曼沙比里就深信，一系列正面成就将会使到我国的数码投资在3年之后如期达到700亿令吉的投资目标。Semua pencapaian positif ini telah meletakkan Malaysia di kedudukan terbaik bagi mencapai sasaran pelaburan digital sebanyak RM70 bilion menjelang tahun 2025 selaras dengan rangka tindakan ekonomi digital Malaysia. 首相今天在槟城为世界资讯科技大会主持开幕时说，今年7月启动的马来西亚数码计划目前吸引到了28家外国企业注资，除了有资讯科技服务商和数据中心，还包括了创意内容开发者。截至上个月底，我国的数码直接投资总额是飙升到了47亿6千万令吉，与此同时创造了6000个具有高价值的工作机会。首相相信，随着外资不断增加，我国的数码经济领域将可以提升到更高水平。